干嘛？干嘛呢？你挨墙角睡去，别带着四喜的脏病过给我们。快点啊！叫你快点儿。走，别跑。嗯。我睡了啊。哎，大师哥。哎呦喂！什么意思？咱们听听，看他能唱什么样。就是，听听。在下腊月红，习文武老生。我叫小，我叫周湘云，学的淡。连自己行当都说不清了，待会儿怕是要折。来段梅龙阵吧，会吗？周湘云，你起头。哎，月儿弯弯照天下，半生情夜你在哪里有家？什么呀，这是？不好，唱什么？行不行啊，这小子？肖老板，我太紧张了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想好了，甭着急，平心静气的，好戏是从嗓子眼里流出来的，不是费劲巴拉挤出来的。哎，奉旨不必盘问咋，天底下就是我的家。今夜是花里太差，不该调戏我们好人家。好人家来待人家，不该写茶海棠花。扭扭捏捏捏扭，十分的俊雅。风流酒在这朵海棠花。去去去什么呀？这没法唱啊，这怎么唱啊？周湘云，你是班主请回来的，我还真当你有几分本事吗？就这样还不如学徒。腊月红，你说什么呢？